我的世界原本只得黑白色，多谢你曾经为我的世界添上色彩。我去翻我哋以前去过嘅餐厅，已经同以前唔同啦。我依然闻到手磨山葵嘅味道，对我嚟讲，你就好似山葵咁样，令我又爱又恨。多谢你曾经同我来到这里，留下属于我和你的回忆。但无可奈何的是，继续和你创造回忆的人已经不是我。我唯有在这里将你好好放低，希望你幸福和快乐。这个世界发生的所有事情都会有好和不好的影响。我今次和不到这个女仔牵手又好，但是我可以空出我的双手来挥我的海贼旗，和我的好朋友激拳，或者寻找下一位牵手的对象。如果你是我的话，你会怎样选呢？